上头，嚟你声点乜好意头啊？就我明啦，我明啦，我会错意添。阿秋香唔会话同我分离嘅，阿秋香梗系话叫我嚟咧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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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哎呀，系咪咧？有恩皮有肉韧，秋香，有厚面皮你躝开啊你，秋香姐。我哋得胜风里不用再相思，恩怨强合我疏愁眉，我哋好何必才明啊，边个都知噶啦。咁你唔相信我系唐伯虎咯噃？哎呀，我唔该你啊，华安，仲喺度冒认人哋添。你个衰样啊，唐伯虎有你咁衰啊？冇你咁贱格添啊！喂，华安就衰啫，唐伯虎未衰啊。秋香，仲为咩啫？
你是唐伯虎嘛？是的。那你知不知道唐伯虎是我们二少奶的表弟？如果你是唐伯虎，为什么我们二少奶见到你好像不认识你一样？你是唐伯虎，为什么这么贱格卖身来做家奴？我为什么这么贱格？不是就是为了你了，臭啊。阿表姐就是生气我，我为一个丫鬟卖身来说做奴仆，哪有假的嘛？所以他就不认我了。臭啊，你的可怜我一片痴心，你信下我呢？我怎么都不信你的了。我堂堂一个介员，想我爱一个艳皮香环，用尽几多心机，挨尽几多辛苦，结果只是得到他的人，得不到他的心。算了，秋香，你既然咁唔欢喜我，我唔敢再勉强你，做你头啊，我且。你输了啩？输了，输了。二少奶，乜佢真系唐？系啊，秋香，佢就系我表弟唐伯虎啦。秋香，你中唔中意我都好啦，到底我冇呃过你啊，早啲头啦。哎呀，咪行先。二少奶，咁点解嗰阵时你话我听话佢系你隔篱邻舍一个轻薄男人嚟嘅？我以前咧同佢输到嘅，我见佢真系咁中意你，咁你嫁佢都好幸福嘅。啊，咁我嫁咯，我唔理你哋咁多啦。阿表弟啊，你快啲要离开呢度至得噶啦，唔系俾人识穿咗啊，唔止你冇面子，连我都丢架噶。我知啦。好啦，你哋早唞啦吓。早唞，表姐。我仲有嘢要同你讲，讲咩？闩埋道门先啦。